战狼卢沙野归来，中共外交重大转向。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2月10日星期一，欢迎大家收看本期内部视角看中国。今天我们暂停一下1号政治犯哈达的故事，临时插播一期突发新闻事件的评论分析。根据中国政府官方媒体新华社的报道，2月6日，现年已经61岁的中国原驻法国和摩洛哥大使卢沙野已经被中国政府任命为担任中国政府欧洲事务特别代表。战狼回来了。北京方面的内部传闻是，对于这样的人事安排，王毅给出的理由是很多欧洲人很害怕卢沙野，因为很多媒体称卢沙野为野蛮人，但是野蛮有野蛮的好处呀，这是王毅的观点啊。这一争议巨大的人事任命还有一个至关重要的背景，就是最近我们看到中共的外交行动越来越强硬，特别是在对美这个10%关税进行全面的反制报复，以及女战狼华春莹升官这个背景下，那么中共对内的这个鹰派风头正劲，对美国和欧洲开始全面出击。这背后到底是什么逻辑呢？它是战略调整，还是彻底要推行战狼外交转向全面对抗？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讨论这个问题。节目开始之前，先提醒朋友们别忘了点赞、关注、加会员。会员区节目很精彩，会员群也很热闹。你的加入不仅能够欣赏到非常精彩的会员区节目，同时也是对本频道维持和发展的一个重大支持。谢谢大家。我们首先理清一个问题，卢沙野的新职务到底是个啥？是中国驻欧盟使团的大使吗？答案是否定的。卢的新职务并非是驻欧盟代表，而是更广泛的欧洲事务协调官员，属于根据工作需要的临时性职务，级别相当于副部级，主要任务是负责中国对欧洲的外交协调。这个职务的性质有点像当年的朝鲜问题6方会谈特使。卢沙野本来已经退休了，如今退而不休，战狼归来，它的象征意义大于其实际价值。这更像是中共对西方国家的一种宣示或者说示威，好比狼在猎物或对手面前亮出的獠牙。至于具体做了什么，不是必须的，不重要。这个职位意味着中国正在调整对欧政策，可能会采取更加积极或者强硬的外交手段来影响欧洲的对华政策走向。我在去年习近平访问法国期间的内部视角看中国节目中曾经披露，卢沙野即将被拿下，调回国内的内幕信息。看来这个信息只对了一半。我要告诉各位的是，中国的外交部门其实是有2个派系，一个是鹰派，一个是鸽派。王毅属于鹰派，那么包括卢沙野和华春莹在内，这些人都是属于那个鹰派的那个战狼外交的那个典型代表，他们当然也是属于鹰派的。这个还有另外一个派别呢，叫鸽派。鸽派主张呢，能够相对温和的对外政策，是传统的老外交官们，他们主张传统的外交思路，韬光养晦，斗而不破，闷头发大财。那么在中共内部将此解读为叫抓住战略机遇区啊。这个卢沙野由于其一系列的出格言行，导致他在中共外交系统内部可谓声名狼藉，名声不好啊，很多人都不看好他。所以有关他被调回国内给个闲差的传言，差不多在2023年的5月份就开始已经有了，2024年的时候就传得更加清晰了。在去年习近平访法期间，这个传言就更多了。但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据说王毅是非常欣赏卢沙野的，一直有意对他提拔重用，奈何国内的阻力太大，有关他的非议实在太多。去年习近平访问法国期间，卢沙野表现出色，安排周到，习近平访法成果也非常丰硕，习近平对卢沙野也非常满意。正是一尊对法国的访问成果表示满意，以这个为前提，所以卢沙野才没有被
立即调回国内，而拖到了年底，是一个体面的方式，叫退休离任。本来卢沙野会就此退出外交一线，找个闲差混到65，但是没想到这个所谓的退休闲差居然是被委任为中国政府欧洲事务特别代表，这么一个非常特殊的岗位。那么这个中国政府欧洲事务特别代表的职位，它是更倾向于虚职的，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外交特使，主要负责与欧洲国家及欧盟机构进行沟通协调，推动洲欧关系发展。那么这个职位呢，它不属于外交部或政府常设机构的一部分，也不直接参与政策制定，更像是一种象征性协调性的角色，权力有限，主要任务是代表中国政府，那么传递政策立场，缓和矛盾，推动交流。首任特别代表吴洪波大使于2019年11月上任，任职期间，那么他是积极参与中欧高层交往，推动各领域的务实合作。例如2024年的11月，吴洪波就访问了欧盟总部，与欧盟官员就中欧关系及共同关心的国际和地区热点问题交换了意见。同年12月，他还出席了在葡萄牙举行的联合国这个文明联盟的第10届全球论坛，宣介全球文明倡议，并与联合国官员会谈，讨论关于加强双方合作的问题。此外，吴洪波还访问过香港，与特别行政区政府官员就国际形势、中欧关系等议题交换意见。那么从吴洪波的工作情况来看，这个岗位应该是属于一个虚职闲差。为什么说虚职呢？第一，他没有实权，他不像外交部的部长、副部长是吧？驻欧盟大使或者是驻法国、驻德国大使这样的，直接负责具体的外交事务或谈判，而是一个特殊的联络员。第二是非常设机构，它并不是一个独立的政府部门，而是一个由外交部委派的特别代表，不一定有固定的办事机构或者是团队。那么第三个呢，就是它主要是协调工作，职责包括外交斡旋、沟通信息、对外宣介，并不掌握实质性的决策权。但又为什么不能说完全是一个空职呢？所谓的虚而不空，第一是代表性强，特别代表一般是资深外交官，具有较高的政治身份，在欧洲事务上能够代表中国政府发声，影响力要较一般外交官更高。第二呢，他受委派层次高，通常是由外交部或者更高层次直接委任，比如说总理或者是国家主席，能在一定程度上参与中欧重大事务交流。第三是承担一定的任务，那么他要负责处理一些棘手的外交问题，比如中欧贸易争端、人权争议、乌克兰战争、立场沟通等等。虽然不决策，但是传递信息、游说方面发挥作用。卢沙野之所以被任命，应该与中共的俄乌战争策略有关。卢沙野在俄乌战争问题上一直支持俄罗斯。2023年4月，他甚至公开声称，从国际法角度，甚至可以说，这些前苏联国家没有有效的国际法地位，因为没有国际协议承认他们作为主权国家的地位。他的这个爆炸性言论当时就引爆了国际舆论啊，那么遭到了东欧国家的集体谴责。习近平、王毅任命这么一个高度认同和支持普京的激进分子作为欧洲事务特使，其用意是显而易见的，就是要对俄罗斯给予最强烈的支持。川普总统一直寄希望于习近平能够帮忙促使俄乌停战，他万万没想到习近平一拍脑袋，反其道而行之，居然派出了卢沙野这么个玩意儿。我相信此刻川普总统的心一定是五味杂陈，拔凉拔凉的，太失望了。我们可以简单的理解为，这是一个更偏向虚职的象征性职位，不具备实际权力，但也不能完全忽视其外交协调作用。正如我前面所说，卢沙野的新职务象征意义大于其实质作用。与此同时，我们注意到最近我们看到中共的外交动作越来越强硬，不仅对美国的10%关税进行全面反制，那么女战狼华春莹全面上位，还让战狼外交代表卢沙野出任了欧洲事务特别代表。那么这背后到底是什么逻辑呢？他在战略调整，还是说彻底转向全面对抗呢？这是一个非常深刻的问题。那么如果我们把今天的中共的这个外交放在这个历史背景下来对比一下，我们就会发现，现在的情况是越来越像当年慈禧太后甲午战败以后，
他不仅不低调收缩，反而硬着头皮对八国宣战，最终被八国联军打进了紫禁城。今天的中共面对经济困境、国际封锁，居然选择了类似的道路。过去几年北京还在试图通过拉拢欧洲、对美国示弱的这种策略给自己留有回旋余地，但是现在他已经放弃这一套了，而且直接进入了以牙还牙、以眼还眼的那种对抗模式，所谓的战狼外交的战狼在咆哮。那么对美国的贸易战进行全面反击，同时对欧洲摆出一个非常强硬的姿态。卢沙野的任命就是信号中共可能已经认定欧美是没有谈判余地的，那就干脆摊牌，是吧？咱们硬对硬。但是问题是呢，他其实实力是很有限的，他有实力摊牌吗？慈禧当年是误判形势，以为义和团呢能刀枪不入，结果被八国联军这个一脚踢翻在地。今天呢，在中共同样有这样的误判，他认为自己还能够用经济威胁让西方让步，但现实是中国的外资在加速撤离，经济内循环根本玩不转，年轻人失业率飙升，房地产崩盘，地方债危机像定时炸弹一样。在这样的背景下，还敢同时对美国和欧洲进行宣战挑衅，这难道不是自掘坟墓吗？更可笑的是，北京以为欧美会分裂，以为马克龙的欧洲战略自主就是个突破口，但实际情况是，欧盟在芯片、电动车、对华投资等方面已经越来越向美国靠拢。中共的算盘他完全打错了呀！他以为自己能够在欧美之间搞离间，结果现在是欧洲越来越警惕，开始出台更多的限制中国的政策。卢沙野的上台，或者说死而复活、咸鱼翻身，那么对欧洲继续战狼化，这只会让中欧关系更加恶化。而更加危险的呢，是北京如果继续这样走下去的话，它可能会不仅仅是经济上脱钩的问题，而且会被全球金融体系孤立。美国已经对中国实施了半封锁，如果欧盟、日本、韩国加大力度，那么人民币的国际结算地位可能会彻底崩溃。所以中共现在的选择已经不是部分战狼化，而是全面进入对抗模式，就是全面战狼化。这条路慈禧走过，清朝没撑住，今天中共也走，这个结局可能也不会太好。未来怎么走，这是北京自己选的，但是可以肯定的是，如果他继续误判形势，把外交当成国内民族主义的秀场，那后果一定是灾难性的。我们只能拭目以待，看看他最后会不会把自己逼进死胡同。这可不是危言耸听好了，朋友们，我们今天节目就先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明天我们继续哈达的故事，谢谢大家的支持，再见。